到底是怎样的运气，我掉入你的怀里，像流星撞大海里，你出现的美道理，沸腾过心海的卡路里。卡路里，少庄主恕罪，属下丝毫不敢怠慢，并未卡在路上，耽误时辰。东华，是。你可听到有歌声传来？像流星扎入海底，你出现的美道理，我的心被你热烈的沸腾起。baby, 少庄主，属下虽不全明白这唱词，但也听得出 baby 二字。云为山庄上下竟然有人敢对您大不敬，属下这便将他抓来。敢不敢杀一盘？哼，杀就杀，还敢跟我斗？卡强杀不是我的爱好，就是我的执念。哈哈哈哈，拉了拉了，没有办法，我就是这么强大，打不过我爸。拉了拉了，没有办法，我就是这么强大。哈哈哈，追不上我爸，哎呀！少庄主，山庄上下皆已歇下，并未发现任何可疑之人长去。莫非是周卫在使什么妖术？哈哈哈哈，打不过我爸就上我爸，来吧来吧，都一起上吧。哈哈哈哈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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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哈哈哈哈。岂有此理，竟敢如此挑衅少庄主。何人在此？还不快快现身，对付你我一人足矣，何须劳烦少庄主？哼，少庄主，你二少庄主就是武林盟主，这种小决赛需要我上？哼！大胆女贼，出来受死！东华，年轻人就是不知道天高地厚啊！看我怎么收拾你！你既如此张狂，何不现身？为何要当个缩头乌龟呢？哎呦，声音很好听嘛，看来是一位帅气的小哥哥啊！哈哈，看姐姐我怎么虐你！李初阳，我给你加血，你快上啊！上啊！你上什么上啊，一个女孩子一天到晚打打杀杀，这游戏里面是有帅哥还是能找到对象啊？游戏里全是我小弟。哟，就你这傻样还给人当大哥呢，行了赶紧睡觉啊。嗯，知道了。